Hello， 大家好。今天呢，想要跟大家分享两个我觉得还不错的中文播客。当然了，这个中文播客也是针对于中级水平的学习者的。那你们知道我在学习法语，我在 YouTube 上面呢找到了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法语老师，他就做了很多期的播客，他的播客呢都是用法文来讲的。那如果碰到一些比较难的词汇呢，他也是用法语来解释的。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非常的棒，所以呢，我经常是在比如说在地铁上或者是在我做饭的时候听他的法语播客。那我在听法语播客的时候呢，我并不要求自己100%的完全听懂每一个词每一个句子，我只要求自己能够听懂大致的意思，就是可能一篇30分钟左右的播客，如果我能明白他这个播客在讲些什么，我就认为自己是成功的。当然了，有时候我会就是如果我有时间，我也会仔细的听他的播客，然后呢会看他的录音文字。那就是有一些比较难的词汇或者我觉得非常有用的表达，我也会做笔记这样子。那为什么我只要求自己听懂内容呢？就是因为我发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的英文是比我的法语要好。那我听别人说英语的时候呢，我发现我也并不是说每一个词每一个单词我都能明白，但是呢他们一句话讲下来我就明白他们在讲什么。那么即使有一个单词不认识，但是整体的意思我还是理解的，那这样的话就不影响交流。但是法语是怎么样一个状况呢？就是可能一句话里面我只有一个单词听不懂，但是我就发现我整句话都不明白。那这就非常影响我的交流。那这就是为什么就是我在听播客的时候我要求自己能听懂内容，这样我就认为自己是这一篇播客就对我来说是 OK 的这样子。我觉得你们听我的视频呢也是一样的，如果你们有时间可以静下心来认真仔细的听，然后碰到非常有用的词汇呢可以做一下笔记这样子。但是如果你们没有很多时间，你们也可以就是把我的视频当成是你们的背景音，就是你们在做其他事情的时候一边做其他事情一边听我的视频，然后呢只要听懂大概的内容就好了，因为我相信这对你们来说也是有帮助的，就是提高听力啊或者提高自己的语感都是有帮助的。好了，言归正传，那今天我想推荐的第一个中文播客呢它是叫听故事学中文。那么在这个播客里面呢其实是有两个主持人。我在听这个播客的时候我会发现就好像是在听一个中文的电台。那其中有两个主持人，一个是男生一个是女生，他们就是以对话的方式来跟你讲一个故事，或者具体就是更加准确的说是跟你解释一个故事。其中如果碰到一些比较难的词汇或者是一些非常有用的表达呢，他们也会给出一些例子帮助你们来理解这个词语，或者帮助你们了解这个词语的用法，我觉得做得非常的不错。除了中国的故事呢，我看到他们有几期也介绍了中国的名人，比如说他们有一期就介绍了在一段时间非常红的歌手叫李荣浩，然后还有一期呢介绍了
中国美食网红李子柒。网红的意思呢，就是网络红人，就是在网络上非常有名的人。那如果你们想得到他们播客的录音文字的话呢，你们需要每个月大概付5块美金成为他们的赞助人。当然成为他们的赞助人之后呢，你不仅是可以得到录音文字，你还可以得到一个词汇表吧。还有呢，就是他们会专门做几期播客，是只给那些赞助人的，就是如果你没有成为赞助人的话，你是听不到那几期播客的。总的来说，我觉得他们的播客做得非常的不错。对提高你们的听力呢，听力还有你们的词汇量都是非常有帮助的。第二个我想推荐的播客呢，是一个台湾女生主持的播客。那她的名字叫 Inspire Mandarin。其实就我个人而言呢，我是非常喜欢听台湾人讲中文的，就是台湾人讲普通话，因为台湾人的声音呢，一般都是软软的，然后非常温柔的样子，所以我推荐你们去听一下他的播客，我觉得他的声音也是非常的棒。那在他的播客里面呢，大概是90%的内容是讲中文的。我推荐的第一个播客，它是100%讲，99%吧，讲中文的。那在这个台湾女生的播客里面呢，她可能对某些词她会用英文来解释。那她的每一期呢，大概会介绍10个左右的生词，都是跟她这一期的主题是相关的。那我觉得对于想要扩充自己词汇量的朋友来说呢，他的播客是非常不错的，因为他会给出解释，给出例子这样子。他每一期要说的词汇呢，都会在他播客的描述里面列出这些词汇。不过呢，就是那些词汇都是用繁体字来写的，因为你们知道在台湾和香港他们用的都是繁体字。那如果你看不懂繁体字的话呢，其实你也可以用Google Translate 把它转换成简体字。那我是觉得，就是总体来说他的播客就是对于那些想要扩充词汇量的朋友是很不错的选择。然后呢，其实他的播客就我觉得并不是特别特别的难，如果你们可以听懂我的视频的话，那我觉得听懂他的播客应该也不是很大的问题。关键呢是你可以就是知道非常多的词汇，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不错。如果你要想得到他的录音文字的话，他播客的录音文字的话，你需要加入他的 Facebook 群，我觉得应该是免费的，但是我没有研究过，我只是看到他的网页上面有写，就是说如果你想拿到录音文字，你就需要加入 Facebook 群。那我有把他 Facebook 群的连接呢放在我视频的 description 里面，你们可以自己加入他的群，看一下他的规则到底是什么。另外呢，我也把我推荐的两个播客在 Spotify 上面的链接呢列在我的 description 里面，你们可以就是有兴趣的话可以去了解一下，看看这是不是你们想要的，是不是你们喜欢的播客的风格。我非常希望呢你们可以把你们的意见写在
写在我的 comments 里面。那如果你们自己有找到非常不错的播客呢，也希望你们可以跟我分享。那这样的话，我可以把它做在我之后的视频里面，推荐给更多的想要提高自己中文的朋友。好了，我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非常感谢你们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